澳洲各大媒体网页都出现了这篇死亡车祸报道，更被称为11年来在维多利亚州最致命的事故。丧命的五人当中，有三位都是台湾年轻人。我们本来是工作的同事，然后是成员住在一起，整天大家都哭得很伤心。然后我呢，我是。 心里很难过。这三位台湾人都是在同间羊肉厂工作，消息传到同事耳里，大家都很难以接受。事发在当地时间4月20号下午2点多，当时60多岁的澳洲房东载着4人，一位香港人、3位台湾人，其中有一对情侣是25岁的陈姓男子以及王姓女友，而车内还有一条小狗。房东正要载他们到羊肉厂打工，在路口时遇到一辆白色宾士轿车超速，被撞上之后，无人座打滑，又被对 向装载牛奶罐的卡车撞上，车内5人已经小狗全都丧命。他们的为人也就是很和谐，跟大家关系也都是不错的。我是做包装的，然后他们也是做包装的。肇事的29岁澳洲男子跟副驾驶座的女性友人都只受轻伤，但根据媒体报道，早在事发前2公里，肇事的澳洲男子就因为超速才被警察拦下，大麻一度检测呈阳性，后来又转为阴性，只开了一张超速罚单就被放走了。 没想到在开没多久就酿成严重车祸，被控5项危险驾驶罪名。有超速之外，包括连经过路口 give way， 你应该要礼让。give way 你就要停下来看左右来车嘛，他没有。当地邻居也透露，开车的女房东平时就很照顾这群从台湾来的年轻人，没想到被视为超夯打工度假国家的澳洲三位台湾人魂断异乡，要家属怎能接受？TVBS 新闻综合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